救援吗？啊，对，是我车掉水里了，康龙湖掉水里了，那车也拽不了啊。那没事，你等着吧。哎呦我，哇，来了，大哥，多长时间才来？你这车咋开的？都开湖里来了呢。别废话，能不能整？能整，这都小活。大哥，着火是着火了，但是给不上油啊，有点烦闷呢。那咋整啊？我给你检查一下子吧。完了，大哥，排气管子堵了，你咋整啊？那我给你透一下子吧。你上车，听我指挥。打火，打火呀！加油！透了点没，大哥？这个透了吧？打我这台车！哎，师傅，你再过来一趟吧，那个车又给我堵上了。啊，就是这车呀，就是这个。怎么样，哥？整完了？新的，新的呀？完了，你打完气儿品牌不？必须的品牌呀！我在气囊给我整个气囊，气囊整完了，你看，怎么样，哥？我给你安俩，买一赠一。这啥呀？气囊吗？我能开吗？你上去试试，哥，效果可好了。哎哎，你看看，哎呀，多好这效果啊！咋想？咋想？咋想？这不好吗？这俩，哎呀妈呀！啊，那有啥？告诉我，这是啥？哥，这是我最新给你研究的防撞气囊。咋防撞气囊啊？啊，你这前面有车，你看，哎呀，防撞后边还有一个呢，后边还有，你看，你看，哎呦我的妈！这玩意儿整的不合理，哥们儿，你拆下来，来，我告诉你打单，来，打单，来，我告诉你，来，钻进去啊，钻进去，打起来，啊，咋整啊？我操！怎么样，哥？拉风不？回头率老高了，你试一圈来，滚！你他妈是有病你！你开一圈呗。开不开去？这车现在多牛逼，这都赶战车了，这都。战车，他妈该坦克了！过去！改坦克也行啊。干啥呢？大哥，你不要改坦克吗？你看这坦克我都给你安好了。那你他妈骑的就坦克呀？这跟坦克怎么像啊？那啥呀？那啥呀？那是啥？这坦克炮筒吗？那不是？是个铁锅就他妈能开炮啊！必须能开炮，你不能开炮就叫坦克吗？能开炮是不是？能啊！向我开炮！向我开炮！来，打我一炮！打你啊！打我来！真打！打我一炮！来！你等着吧，等着吧。这下雨天还能有人改车了吗？没人改车就拉倒吧，你要喝就完了。哎，等等我，大哥，咋整？雨刷坏了换雨刷。小事，还有这边来，能整吗？能整，这都小活，就喷点漆打点腻子就完事儿。多少钱能整好20完事儿。 ？20，我办点事儿，你好好整了。好了，你放心，大哥，整板正的。走的，有家事走。干啥呢？大哥，你干啥呢？不是打腻子呢吗？打你也能他妈黄泥打呀？哎，这玩意儿喷完漆一样，瞅不出来。还有一个你妈我要换雨刷去，俺俩扫帚，咋想的你这？咋他妈想的？多时尚啊！干啥呢？那个后边啊？这是啥？你告诉我。这2018最新款兰博基尼尾翼呀，我这宝马拿钻给我气上了，多带劲呢，大哥！还他妈抹的，还抹的，咋想的？不是会不会啊，这开了。哎呀，有电呢，这咋事儿？是救援吗？啊，对，是救援。你过来一趟吧，我车打不着火了。啊，那行，你给我发位置吧，我马上过去。这
你有电呢？这是钥匙门坏了。哎呀，干啥呢？我拖回去吧。是啥拖？这是我开车来的吗？就搁他拖。一键启动坏了，你这得换一个，得换呗，必须得换。多少钱一个呀？你家呀？有8800，有6800的。要不有没有便宜的？便宜的最便宜的了。你看你这么能研究，你给我整一个最便宜的。那行，那我给你研究一个吧。整完了，这啥呀？一键启动吗？你得先把电源给上啊，着啥呀？这啥呀？哎，啊，来电了吗？亮了。对，你咱的那个啊，着了，怎么样？闭咋闭呀？你拉闸就灭了呗。啊，妈这吧。